刚的资料啊，我想知道几个讯息。第一个哈，那个台北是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多？啊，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说呢，哪些路啊？OK，这个比较麻烦。那路街道哈，因为它基本上不外乎就是什么忠孝东路，然后什么什么街，那也许市民大道有没有？那好像没有别的名称了吧？如果我想知道哈，哪一条路、哪一条街、哪一条道哈？他的那个住宅窃盗案件最多，哦，那什么时间发生窃盗案件最多，诸如此类的，那其实哦，你只要用那个枢纽分析表，就可以马上知道答案了。那当然，我们重点是着重在这个产生一个表，哦，跟一个图，OK，哦，那这个图的话呢，就是现在哈，我们大家蛮喜欢谈的，就是说如何把资料做一个图形化，或者叫视觉化。也就是说呢，本来是一个很庞大的资料，一个 big data，那我们要用什么方式呢，能够快速的哈，能够让人家一目了然？这个之后，这个资料背后的意思代表什么？哎，这很重要。那而且呢，还可以不止一个图啦，可能多个图吧。比如说，你还可以一个大的，然后其他就小的。比如说，一个是全台北市，然后其他就是各区的一个治安的状况。哎，那这样的话。其实，如果当市长哦，手上都有这些资料的话，而且哦，随时想看哪一个资料就可以跳出来的话，哇，那会更好哎，有没有？那甚至如果可以在手机上，有没有？就按一按就马上，如果那个议员在质询的时候，马上就可以把资料调出来的话，哇，那会相当方便嘛。不过目前不知道有没有，应该是没这个东西啦，不然的话，柯 P 怎么会在台上被定得满头包了？哦，如果有的话，当然会减。单很，那当然这个地方怎么做？第一个哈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，再把刚刚的范例哈打开来，哦，所以这个先增加年，然后刚刚是增加这个东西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假设需要了解哪一区好了，OK，那哪一区哈一样的道理啦，因为目前呢没有区这个栏位，所以以后如果假设你要统计出哪一区的数量多寡的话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哈，比如画个圆形图，各区住宅窃盗案件比例，啊，如果需要这个资料，哈，那当然第一个你需要在一栏的前面好了，我们再插入一个按右键，哈，插入一栏，那这一栏名称叫区好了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区，哈，你假设要用枢纽分析表分析是没有办法做到的。因为你如果现在插入枢纽分析表了，那你没办法，因为它没有区的这个栏位，所以呢，你没有办法像刚刚有没有？刚刚我们是直接把年呢、啊、拖拉到下面，然后再拖拉到值，才有办法变出来。那如果假设呢，你没有这个栏位，比如说你用什么发生日期啊？如果你用发生日期哈、啊，假如说我这个地方把它移掉了哈，比如你用发生日期，你会发现发生日期它就变这样了。他就没有办法帮你把它怎么样做出你那边像这样子，这就不是你要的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假设说你要枢纽分析表之前，你先确认你有没有这个栏，你有，如果有这个栏，那好办了，简单的，OK 哈、哦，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先把区变出来，那区怎么变出来？那我们可以从那个什么 F 栏里面哈、哦、找到规则，它的区在哪里呢？哎，有没有固定？如果最好固定了、啊，如果固定的位置的话，那就简单了。哎，它刚好怎么样？在第几个字呢？第四个字嘛，啊，要几个字？要三个字。所以其实啊，可以用一个函数，哪个函数还记得吧？之前用过啊，有没有？很重要的函数啊，如果你不会这个函数啊，你要土法炼钢自己来慢慢做，太浪费时间了哈。所以 mid。啊，前面讲过了，如果它在前面的字就是左边就 left，如果在右边就 right，那如果中间就 middle 了啊，中间，那它需要提供三个资料给它，第一个资料就是你的地址在哪里，地址在这里有没有？哎，text 就是它指的是哪文字了哈，因为它切文字嘛哈，那 start number 是哪个字开始，第几个字，第四个字，那要几个字？Number choice，所以你可能要慢慢习惯这上面前面的那个参数名称哦。如果你可以看得懂哦，你就可以填对的资料，那结果就出来了。那应该要几个字？三个字吗？
那当然你也不用急着按确定哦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如果他得到的是你要的，那表示哈你的公式是应该是没错，但是如果你得到的是错，那你就先修正一下没关系啦。所以我是建议你可以慢慢习惯哈，反正以后这个函数的用法都大概固定的，看懂前面的东西，给他需要的资料，他就会最后得到给你你要的结果，并且帮你把它放在这个储存格里面。哦，所以你说函数的作用在哪里？当然，其实主要就是说，它就是经过一个问答式的这个过程，然后给你需要的结果。OK， 所以哦，我们按个确定，那文山区就做出来了。哦，然后底下，那当然你不用向下拉了，你就快速点两下，它就会到直接到哪里呢？到 Ctrl 向下最下面了。哦，有没有发现理论上应该是没有问题，除非地址本身哈、哦，他给的地址本身有错误，那如果有错误的话，那就没办法，那不然你就修正，稍微如果只有一两个，你帮他查一下，然后把那个地址稍微再加一个区吧，哦 ，OK， 好了之后的话呢，那再来我们就可以画那个枢纽分析了。所以如果我假设希望哈、哦、绘制出一个各区住宅窃盗案件的比例的话，比例哦。而且最好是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圆形图啦。那你想说为什么要圆形图啊？因为如果你用折线图的话，其实说真的，折线图比较可以表现出那个时间的变化。如果你假设有时间，比如104年到110年，像刚刚那个折线图是比较 OK 的。但是如果你用在这种区域上面，好像没办法表示，因为各区说真的它没有时间变化。那如果你要表现的是什么？它的比例占比，因为就一块。假设100好了，大家分一分，分多少比较大块的那一个，那表示它是最多的，比较小的那就是大概相对少，甚至你会发现、哦、我可以把它拖拉出来，把这一块有没有大饼啊、哦、有没有凸显就是这一区，另外的话它旁边有标签显示什么哪一区占比多少，有没有中山区 13%， 有没有OK， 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，这个，如果我今天要有区了嘛，好，所以第一步，待会你们先做区，公式应该记得起来吧，哈。然后第二步的话呢，就是在插入什么，枢纽分析表，然后按确定嘛，好，一样的方式。再来呢，就是把什么，把那个区，好，区在哪？区在这里。区怎么不见？区没看到，为什么没看到啊？这边可能一个问题就是说，如果你这边之前做过这个哈，它会把资料暂存在这里，好，所以建议是说你先资料先处理好，你再来做枢纽分析表，不然的话它可能就是说已经暂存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可能先要可能有一个方法，就是要先把。这个里面的资料先把它清，这个也许我先把它清掉，不然的话它做出来的那个栏它就不会出现。我再找找看有没有别的方法了，因为应该我想啊，或者是重新整理啊，对，如果这边没有出现哦，这边有个功能叫做重新整理，按下重新整理你就不用重来了，好不好？因为它资料有变更嘛，重新整理一下，区就出来了。OK 哈，好，那我们来一样的方式哦哈，然后插入枢纽分析表，然后按确定，好，区就出现了。如果没有的话哈，记得了哈，因为你有先新增一些资料，那你就重新整理，区才会出现。那我们只需要什么？跟刚刚一样的动作，把区放在下方，区放在值，列的话呢是只是它的标题，它前面的名称。那值的话就是把一样的加一加一加一，有点像是算几个，有没有？大同士林区有点像那个计票一样哦。然后呢，最后当然我们有个需求，我是希望哦，这个资料出现是没有问题，可是说最好是按照那个，因为我主要它凸显的是治安比较差的，好了，那我就把治安差的意思就是说，它那个发生的案件比较多的放前面，少的。放下面，那需要做什么排序？那排序怎么排比较简单哦？当然在资料这边其实有 A 到 Z 跟 Z 到 A 啦，或者是你按右键这边有排序，我的习惯是游标放在这个资料的其中一个储存格里面，
然后我就按 Z 到 A， 好，如果你找不到，你按右键这边也有啦，然后 Z 到 A，OK，、OK, 好，然后就大的在上面，哎，小的在下面，帮我排一下哦 ，OK， 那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很快可以看出结果啦，而且哦，你会发现中山区哦，它的那个失窃案件哦，跟那个最低的那个大同区，大同区在隔壁而已，其实差很多哎。差了应该有三倍吧，哈，没还不到三倍，两倍多了哈。OK， 所以呢，可见得那个窃盗案件哈，还真的差蛮啊。治安比较相对比较好的，像南港、文山哦、信义区啊，信义区应该市政府在那边应该相对好一点哈。那隔壁就松山区、中正区车站在附近哈。好，所以大致上我们已经把那个图表给做出来，那并且用什么按右键或者按点上面的资料的 Z 到 A 排序一下，好像已经应该算清楚了哈。那这个当然这个资料我是觉得哎还蛮值得参考的。为什么？如果你将来哈你想要买房子，一定要选那个治安稍微好的，你不要说特别买那个治安特别差的，那你去住你就会提心吊胆，因为特别容易那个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哈，我们就是再把图这个表画出来了。列表了嘛哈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就是把那个图的话，其实在啊这个上方这边的哈，当然如果预设假设你没有点别的功能的话，它是在分析里面的话有一个叫枢纽分析图啊，因为我刚刚是切到那个资料了哈，你再把它切回来就好。枢纽分析图哈，游标放在这个枢纽分析表上面，然后找到枢纽分析图，最后的话呢，我们就会出画出那个。这个圆形图，所以呢，它预设是直条图，你把它改成圆形图，哦，那你会发现圆形图就长这样，好 ，OK， 不过呢，你会发现哈、哦，按确定之后哈、哦，它好像蛮多东西都没有的，比如说呢，第一个哈、哦，当然你把它做出来之后的话，还缺什么？上面标题其实可以先改了，这个比较简单，应该大家都会改，点一下嘛哈、哦，上面的标题呢，请你改成这是叫什么？各区哈、哦、住宅窃盗案件比例好了哈、哦，比如说各区哈，可以哈，然后再来这边跟刚刚一样，常用里面的字变一个颜色，放大一下哈、哦，不要太大，不然底下会变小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？就是这个了哈、哦，那我们你会发现呢，这上面其实应该要有什么？有上面的那个就是标签，这个叫标签。那没有标签怎么办？没关系了哈、哦，你可以按右键，其实这边就有新增标签了。OK 哈、哦，新增标签呢，当然有几种形式啦，它可以直接什么新增资料标签，也可以新增图说文字。图说文字是浮在上面，效果不太一样，这个你们都可以试试看哈。哦，那比如说我新增标签，好，按右键，好，记得哦，在圆形图上面按右键，然后新增资料标签。不过你会发现哦，它出现的居然是它的数量，哎，可是我要的是哪一区跟它的比例啊？这样我根本看不清楚到底是什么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请你点选这个数字哦，有没有？点一下其一个啊，其他也会跟着选到，然后一样按右键。找到所谓的资料标签格式，哈、哦，这个地方比较麻烦一点点。先新增标签，再去修改它的格式，哦，那按右键，哦、把它这个格式变啊，怎么变？哈、哦，你会发现点下去之后，请注意看右边，它预设是值嘛，好、哦，所以请你把值改成什么？改成它的应该是什么？类别名称，哦，然后把值点掉。那如果我还要那个百分比的话，你把百分比打勾。哎，有没有这个地方就出现了？另外的话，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？我最后做出来的我的标签是在外面，而不是在里面。哦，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哈、哦，你会发现呢，因为我们的字是黑的啦。那如果你的字也是黑，如果你的那个字黑的，然后呢底色也是深色的话，几乎完全看不到嘛，这什么标签？所以怎么办呢？有个方法，请你啊往这个下方移动。它这边就有什么标签的位置，有没有标签位置？那位置的话，预设是自动调整的、啊。可是哈、哦，我是建议你最好是放在这个啦，
就是终点，终点实际上应该是这个的外侧外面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改成终点外侧试试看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样的话就完成我们要的结果了。OK， 好、哦、啊，最后可以把这个面板给关闭，不然它太拥挤了。哦、啊，记得哦，我刚刚做动作一，先点这边呢，按右键新增标，插这边有个新增标签。二的话呢，就是呢它的标签格式，哦，把它变更标签格式，如果你按右键啊，标签格式会出现，就是这个面板。哦啊，我原来是尺，改成类别名称跟百分比，然后并且把标签位置改在终点外侧，好、哦、，OK。然后最后的话呢，还有一个重点，哪个重点？因为哈、哦，可能老板说啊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凸显一下哪个最治安最差，帮我把那个那一块饼拉出来 ，OK。那所以呢，如果我要把中山区拉出来的话，有点像是这边的这块往外拉，那怎么拉出来？很简单，点一，先点整个，所以你点一下原型图，它是全部选到，那。再点一下你要选的哦，所以哦，它变成两次了哈、哦。第一次选全部，第二次是选那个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往外拉了，有没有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两阶段，一全部选，二选你要拉出去的，好、哦，那这样的话再点旁边一下，那就 OK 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哎，其实我觉得还蛮清楚的，有没有？一目了然，好、哦，那。其他的话啊，最后呢，你可以再把底下的这个标签名称吧，哈、哦，把它改成什么？各区住宅切到比例也给这个哈、哦，或者叫什么？反正或者叫，区的枢纽分析表一个啊，区的枢纽分析也可以啦。好，反正给一个名称好了哈、哦、，OK。所以我们有一个历年的，这个是折线图嘛，哈、哦，那这个就是原型图，哈、哦。那顺便讲一下啦，如果你们还有兴趣，你想说，哎，老师，我想要知道啊，个别的中山区到底它的那个哈，哎，哪些这个历年来治安有没有变好变差哈？如果你只是想要取中山区而已的话，在枢纽分析表有一个蛮好的功能，就是你在中山区这个字上快点两下，不，更正一下，应该是这里，在中山区。的数量的这边快点两下，他会把什么呢？把只有中山区的资料有没有？总共几笔资料呢？416笔，跳出一个工作表，所以呢，这个其实就是什么？中山区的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只是单单想抓中山区的资料，那这边就会显示出来。那你可以再针对这个中山区做什么？做折线图啊，有没有？单单只有中山区的折线图，那你就可以知道说，哎，中山区历年的治安到底变好还变不好？其实这样就插入了嘛，枢纽分析表，就这个表格，哦，然后一样嘛，哈、哦，针对这个年到年看，然后历年来，哎，好像也是越来越好的趋势，有没有？然后枢纽分析图一样用折线图，然后有节点的。那这个就中山区的，所以如果你中山区的哈、哦，假如跟全这个台北市比起来的话，有没有？哎，它的趋势好像越更下方哎，也就是说中山区的治安好像比整体哈、哦、还要变得更好哦，所以好，是不是跟尤其是那个今年跟去年哈、哦、会变好、哦？会不会中山区因为那边？比较多一些八大行业有没有？那现在八大行业好像关起来都不能做生意了，所以自然都是不是跟这不知道有没有关系哈、哦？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请各位试一下。那主要我刚刚主要做这个哈、哦、原型图，那比较重要可能会有问题的，应该是按右键这里，先新增标签，再把标签格式改一下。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